亲爱的小妹妹，请你不要不要哭泣，我会用我的爱温暖温暖你。哦，不要不要哭，哦，不要不要哭泣。哇哦！山不转啊，水在转，美女长得真好看。美女一个人啊？你哪个？我是哪个不重要，我来个自我介绍。我叫狗仔哥，就是废话有点多。美女，你一个人在这里干什么？哎，你管我干啥子哦？认都认不到你，神戳戳的。美女，你是风儿，我是沙，我是蜜蜂，你是花，你是哈密，我是瓜。美女，请问有没有成家？嗨，我成没成家关你啥子好多事？你最好是在我面前消失，等下我男朋友来了，警方你过来要找收拾哈。哦，有男朋友了，哎呀，那惹不起啊。你来啦？他是哪个？我是哪个不重要，帅哥，既然他要选择和你在一起，那我就自动退出。你说些啥子你？你给我闭嘴！我今天才晓得为啥子你给我打电话喊我来哦，搞了半天你是喊他来看我的笑话，今天我才晓得啥子是女人心海底针。哼，看你那会病不啊你，你是看你两个究竟咋子回事啊？哎呀亲爱的，你听我解释嘛，不是你想象的样子。你少给我说那些。哼，哎呀亲爱的，你倒是听我解释嘛。哎呀，哎呀，我说哎呀，哎呀，赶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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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呦我的妈！